Hello，大家好，欢迎收看本期视频。历史上军事战争里取得胜利的关键，除了精密的策略之外，最离不开的就是能够置敌方于险境的武器。论起众多军用武器当中，我们对于弹药类武器毁灭性的威力是再熟悉不过了。但是除此之外，历史上有另外一种能够杀人于无形的军用武器，甚至还有带来种族灭绝危机的可能性。这种武器被称为是只有死神才会使用的工具，它就是生化武器。如果你爱看科幻片的话，肯定对生化武器不陌生。所谓的生化武器，就是利用生物材料制造的大规模杀伤性武器，成分一般由细菌、病毒、毒素等组成，主要针对任何有机生命体，使其受到感染而丧失机体功能。在军事用途上，生化武器能够达到神不知鬼不觉，令敌方丧失战斗能力的效果。而且可怕之处在于，它造成的破坏可以持续蔓延扩散。如果稍有不慎，换来的反而更是一场灭世的大危机。今天视频里，我们就要来一起盘点一下生化武器的前世今生。历史上生化武器的雏形早在14世纪就留下了记载。公元1364年，鞑靼人为了夺下知名城市卡法城，就曾经将感染疫病死亡的尸体投入敌方城中，导致水源的污染及疫病传播。城里的人民最终被迫逃离到欧洲，也因此将疾病传染到了西方，间接性的导致了当年欧洲黑死病的大流行。1763年，英国殖民主义者入侵北美，遭到了印第安人的激烈抵抗。为了击溃印第安人，当时的殖民军司令 Jeffrey Amherst 借着要与印第安人谈和的假意，将染有天花病毒的手帕和毛毯送给了印第安人首领，导致了印第安人族群里爆发天花疫症，而最终被迫投降于英国军方。早期的这种利用疾病源头为战争手段的手法，给了后世的军事家们启示：如果能够将疾病转化为可投放性的生化武器，便可以达到在军事上削弱和战胜敌方的目的。而且近代微生物学的发展也为生化武器开发提供了先决条件。最早开始近代生化武器开发的是英国，但是最先在军事上大规模使用生化武器的却是德国。在第一次世界大战，德军在比利时境内伊普尔防线上投放了氯气，一种毒气类型的生化武器，造成了将近15000人中毒，其中5000人丢失了性命。这个被后人称为伊普尔之雾的事件，正式拉开了生化战的序幕。近代生化武器也从此登上了战争的舞台。经历了第一世界大战的大国见识过生化武器的危险性，于1925年在瑞士日内瓦签订了禁止细菌武器和细菌战的日内瓦协定书。尽管如此，这项条约却没有起到任何的作用。整个30年代，各个加盟国都无视条约的规定，纷纷进行了各自的生化武器开发。尤其第二次世界大战爆发，更是加紧了研究的进度。在这期间，鼠疫、炭疽和霍乱成为了制造生化武器最重点研究的金三角。1941年，德国在法国占领区进行细菌毒素的研究，利用了强制收容所里的囚犯进行了病原人体试验。英国也于1942年在苏格兰外岛的格林尼亚海岛上进行炭疽菌炸弹的投放试验。1943年，马里兰州的戴崔克营地已成为美国生化武器开发的总部，着重研究于各种有可能被应用到生化武器上的任何一种病原体。除此之外，在二战期间最积极使用生化武器的还是日本，其中最令人发指的就是满洲731细菌部队。这支恶名昭彰的部队在日本入侵中国期间，曾在开发生化武器上大肆是利用活人来进行许多惨无人寰的活体实验。而且根据统计，日军的生化武器当时在中国至少造成了7万人死亡。
除了战争上带来的损害，生化武器对开发者本身也是一个定时炸弹。历史上就曾经发生过不少次生化武器工厂病原泄漏的事件。生化武器的开发及应用一直到了70年代才受到正式的制约。1972年，联合国数十个国家于日内瓦协定书之后，再一次签署另一份协议，禁止生化武器公约，并于1975年正式生效执行。根据这份公约的内容，缔约国在任何情况下不发展、不生产、不储存、不取得除和平用途之外的生化武器，也不协助、鼓励或引导他国取得这类武器，而且缔约国必须在公约生效后的9个月内销毁一切生化武器。截至7年为止，同意签署这份公约的已经多达183个缔约国。虽然生化武器已经被禁止利用于战争用途上，近代依然发生过不少生化武器造成的恐怖袭击。在1993年，日本邪教组织奥元真理教就在东京释放了炭疽病菌的生化武器。虽然很幸运的这一次的袭击并不成功，但是在接下来的1年里，他们又策划了另外一场使用沙林毒气的恐怖袭击。这个著名的沙林毒气事件在日本史上是首次爆发的大规模恐怖袭击，一共造成了12人死亡，多达5000人受伤。在美国，炭疽病菌也曾经被一些不法之徒利用，造成了几起触及人命的感染事件。美国陆军曾经进行过一组实验，将无害的芽孢杆菌充当炭疽菌喷洒在了华盛顿机场。结果惊人的显示，感染的旅客可以把细菌散播到美国各地多达200个城市。试想看，如果被释放的是生化武器级别的病菌，后果将会是多么的不堪设想。历史上发生过的生化战争事件，让我们领悟到了它虽然没有弹药武器的爆炸性威力，但这种武器它的不可控性及传染性才正是它可怕的地方。二战时期，美国为了逼迫日军投降，不惜在广岛和长崎投放了2颗原子弹，造成了数十万人的伤亡。尽管生化武器的成本更低，美国却宁愿选择核武器而不使用生化武器，正是因为他们深知释放了生化武器之后的严重性。而且据说，即便是不择手段的纳粹领袖党希特勒，其实在战争上也非常厌恶使用生化武器。美国总统尼克森在1969年下令终止美国的生化武器计划时，也曾经说过，人类手里已经握有太多自我毁灭的种子，生化武器就是其中最危险的一件。无论如何，还是希望各国签署的公约能够持续约束着生化武器的使用，不让它有再问世的一天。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先说到这里。喜欢视频的话，请帮忙点赞加分享，也别忘了点击关注频道。感谢你们的收看，我是生物人，我们下期再见。